今晚一个不可复制的苏有朋做客非常近距离。哇，太棒了！那你说像你们长得又那么帅，曾经又是偶像，那不演偶像剧了，难道演丑？也可以像风声一样演旦角呀。好，然后春儿办了，好吧？没有这样，没有这样。会唱歌，会演戏，现场他又卖弄起自己的最新收获，惊艳四座。我和三姐唱山歌嘞。非常近距离带您一同走进苏有朋的内心世界，看他的独一无二。月亮，非常近距离，稍后更加精彩。非常近距离。非常近距离，来了两只虎，一只没有脑袋，一只没有麦克，真奇怪，真奇怪。你们喜不喜欢虎？没错，我知道你们都喜欢虎，所以今天来的是谁？大声告诉我。大家好，好热闹啊！全是女的。好像是。哇！不过在这里我们要先问候一下，因为听说这个苏有朋刚刚做完这个颈椎手术啊。对。好多了吗？还在恢复期，不过手术非常成功。我看这还有一个小的胶条。对，我这边有疤，所以贴着那个胶带。所以你现在看我行吗？别为难我。对，痛苦吗？因为很多人都颈椎有问题，大家正好想咨询你一下。做的时候全身麻醉也是没什么事儿，可是在没做之前，其实已经痛苦很多年了。对啊，我们来恭喜啊，恭喜他这个健康恢复，好不好？谢谢。今天呢，苏有朋来其实是。有一个特别的消息要告诉大家，因为刚刚拍了部电影，马上就要上映了。不过我知道他的影迷应该能够大声的告诉我，这部的电影名字叫什么？对，叫做《密室之不可告人》。哦，对，专门来吓唬人的。可以带女朋友来看，她一定会贴在你身边的。对，下面我就可以演那些女朋友，你坏。是这样，好害怕。好，那今天我们欢迎苏有朋，因为他刚刚做完手术，我们请他坐下，好不好？谢谢。其实我是受我表哥的影响，然后那时候应该是从他的歌开始喜欢他的。然后我记得特别深刻的就是那个他唱《背包》的时候，反正就是有一段话说是那个我在录这首歌的时候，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会背起背包去流浪。无论我身在何方，我都是你们永远的朋友。看到那一刻，有朋哥在台上可能仅仅哭了5分钟，我在台下整整哭了1下午。现在好点了吗？好多了，都10多年了还哭啊！说到春晚啊，我觉得其实是因为我看你这2年一直在拍戏，慢慢的我也没有更多的就把我那个当时对你的歌手的记忆留在一起了。我觉得3个人这次重新走上舞台，其实他不是歌声，我觉得对于更多的爱你们的人来讲，是对我们自己友情的一种纪念。对我们3个也是，其实对，也是这样。青春的一个怀念，真的。你哭吗？说啊，我的20岁没了。哭也没用啊。所以你不是女人，女人就会特悲观啊。20岁，我的1尺8的腰。好在3个人在聚首的时候，头发还是那么浓密，体型都没有变。你知道，男人在聚首的时候最大的挑战就是头发掉没掉。嗯哼。所以我觉得你很厉害，春晚把你们小虎队。就是上到这个30、40，下到5、6岁全部搞定了。
谢谢大家吧。通过春晚让小虎队重新聚首，听到过最小的歌迷是多大？2岁半，2岁半。所以我觉得可见春晚的影响力很大。很大。你以前想过春晚的影响力会这么大吗？我知道它很大，可是具体能这么大，确实不晓得。大到是一个什么程度？你们上完春晚以后，大到什么程度啊？其实小虎队今年后来还非常荣幸的，就是观众票选最受欢迎的节目嘛。对，其实我们3个都觉得非常的光荣。你们也没想到吧？只不过觉得聚首唱一首歌，是不是根本没有想到会得到这么多的奖？其实一开始没想过奖的事情，也不太清楚有个奖，只知道在那个春晚之前已经非常受关注了，然后压力就挺大，很希望把这个节目做好，倒是真的。我不知道啊，你们在聚首的时候，你有没有这个时空隧道的感觉？当然有，当然有。是在正式演唱的那一天呢，还是什么时候呢？在彩排的时候就有吧，这个对，拼命的回想当年的动作，那会儿就有。哦，你也忘了那些？对，因为其实我们以前有好几个版本，就是有时候演唱会，特别为演唱会又排了一个，然后拍 MV 的时候又为 MV 排了一个，所以有时候大家有点错乱，大家得对一下。哇，我以为就我忘了，因为以前这套动作我也特熟。对，我也没想到有一天我会忘记。不是他们俩忘了吗？志鹏记得最清楚，我跟吴奇隆差不多，我觉得。但我记得5年前我采访你的时候，你说到过一个，就是其实你都是慢几拍嘛，就是一做动作就看吴奇隆小的时候，你这次我又偷看他了。我觉得是个习惯，是个魔咒。对，所以你上完春晚以后，我看到媒体很多声音，希望你们重新复合，然后或者是变成老虎队。或者怎么样，这个我觉得是大家一个期望，你们有动过心吗？有认真的想过这个事情。那怎么说呢？因为我觉得小虎队在我们那个年纪做的那个事情，它其实是一个算是经典吧，而且人在那个时候的状态可能不是那么容易复制，所以一定要组成一个老虎队，有些味道可能会破坏掉，我们也会考虑这个事情。你们有坐在一起喝茶，大家聊聊这事儿吗？我们有去吴奇隆家里面这个密会过。密会过，对。结果后来发现每个人都有820件事儿，就散了，就说还是不要复合了。就可能还是希望把那个最好的部分留下来吧，留在大家心中。据我所知，那2位在低谷的时候也跟我学习喝酒。真的吗？所以我说这是每个人的习性啊。我所知道，我书里面有提到，就有一次就是好死不死，本人不去夜店的人，居然碰到另外一位，然后就高了嘛，然后就抱着我痛哭，就是我好难过，是不是喝醉难过是，谁呀？就是工作上有压力嘛，对。什么时候那次是？那个时候好像还没拍《还珠》吧，好早以前了。对。当然，我以前就是真的该玩的那个年纪，也曾经爱玩过，也是会去，就是会去，有时候去酒吧什么喝酒啊之类的。可是遇到他那一次，真的是心情不好，而且那个时候年轻嘛，有时候你知道，就是这个强弱潮。对，那时候。对，就因为真的不知道未来的路该怎么走，我想大家可能都有过这样的经历。可是我觉得那种男人的真性情也很好啊，两个人把拥抱在一起。对，其实那一次大家都是跟各自的朋友去的，可等到最后曲终人散，大家都走的时候，就只剩下我跟他，就还是自己的哥们最亲，这样。对，有的时候想想，还不如小虎队不解散呢。那是不太可能的，对，因为其实就像您刚刚说，这个小虎队其实也是个偶像团体。那当到了它一定的周期，一定会有一些更新的、更漂亮的男孩会出来。那我们就必须再去学习一些，表现一些更新的东西给大家。小虎队解散了，然后呢，每个人都要面临着新的抉择。但是我觉得新的抉择是很难的，因为你们又是偶像团体，又长得娃娃脸，特别像你后来就是第一部戏是《还珠格格》。我会觉得在《还珠格格》，我看了一下那个时间表，在解散跟《还珠格格》中间有2年的时间，有2、3年。你那2、3年是什么样的状态？在做些什么？2、3年也在寻找自我啊，也在想未来的路该怎么走，跟大家一样。
所以那2、3年是在台湾还是在？2、3年去过英国一段很短的时间，然后后来回来，其实那会儿有出了一本书，然后还尝试过一小段主持，就也在摸索，对。所以那时候是很有信心的呢，还是挺迷茫的？就是说，我不唱歌了，小虎队没了，我还能做什么呢？对，挺迷茫的，挺迷茫的。对，一下子因为在小虎队的时候，其实我自己还是个就是高中生、大学生，对，所以那会儿呢，同时兼顾2边，很忙，然后突然一下子2边都没了，才发现，哎，那我现在自己的身份是什么呢？我到底未来该怎么办呢？那2年其实你做了很多很多的尝试，但是你都不太成功。对，我觉得一个人从成功再去尝失败的滋味，跟从失败尝成功的滋味是非常不一样的。对。对。所以后来《还珠》再重新让我在戏剧上面找到新的定位，然后给了我一些就是新的机会。那第2次这个《还珠》再被大家重新认同，跟一开始小虎队时候的那个感觉是不一样的。问题是《还珠》找你的时候，他们是出于一个什么样的目的呢？他们觉得是因为你的知名度，还是因为你会演戏？我想一定不是后面那个。但是是一个很好的运气啊！你当时知道这部戏要火吗？没有人知道，我们几个小男生、小女生，当时都没有人知道。对，那这个机会怎么来的呢？当时应该一开始是琼瑶老师的公司找的我们吧。我想《还珠》可能对他来说也是他的一个很重要的转型之作。他可能之前都是比较熟男熟女的恋爱，他可能从来没有写过这种比较有点喜剧色彩啊，比较两小无猜的爱情这样。然后可能真的大家都不知道，后来《还珠》会有这么大的影响。对，所以你在拍的时候，又是你刚刚开始进入影视圈。对。你当时对你来讲，拍戏的挑战大吗？这个大极了。就除了这个怎么说呢，就是自己的很多专业技巧上面还有所欠缺之外，就像您刚刚说的这个，我觉得心态的归零也很重要。因为之前毕竟可能也有过一些成绩，然后现在换了一个跑道，完全像个新人一样，什么都不会，从头开始学起。我得自己心里先接受这件事情，才有办法放低身段从头做。对，很难呀。你原来有一大堆歌迷、经纪人。在演员那儿自己拿个凳子在那后场看台本，那个归零很难。一开始真的是这样子，我们几个通通没有助理，然后第一次在北方吧，过那么冷的冬天，真的很不习惯，然后上火，满脸都是包，而且一开始其实因为有偶像歌手的包袱，所以在拍戏的时候大家会觉得，你是个偶像歌手，你是来玩票的，因为在那个时候其实我差不多24、25岁吧。对，真的以一个这样年龄来写的题材的这个电视剧其实并不多，因为大部分电视剧还是希望这个稍微成熟一点，所以那时候其实处在一个比较尴尬的青黄不接的年纪，就是你继续当偶像也不是，可是你要完全就像个男人吗？好像又差一点，对，所以那会儿还挺尴尬的。对，有没有试图把自己弄得沧桑一点？沧桑不起来啊，那时候确实青春，那时候还是对。是。所以我一直在想，就是长着娃娃脸的人，其实也蛮痛苦的。好处是他永远不显老，坏处是他要去塑造角色，他就是局限。对不对？他演不了特别有分量的那种。在那个时候是。对。其实还是很多是偶像剧。对，刚开始的时候是。对。刚开始偶像剧演到什么时候你就开始想，我不太想演偶像剧了。坦白说，从《刁蛮公主》之后吧。其实那个戏还算是播得还不错。可从那个之后，我就觉得我。真的想要一些突破了。为什么？腻了，性格。对，我不太喜欢重复一样的东西。那你比如说演偶像的男演员，他都会有一些程式化的东西，对不对？对，因为可能也会有些程式化的剧情。就偶像剧嘛，难免就是这些东西。对，一不小心看到你跟别人喝咖啡之类的这种。对。而且我觉得你肯定是那种就是敢于放下的人。那你说像你们长得又那么帅，曾经又是偶像，那不演偶像剧了，难道演丑，演什么坏人、流氓？也可以像风声一样演旦角呀。
我跟你讲，那个一会儿我问你，那个我真是觉得你挺厉害的，你这个一般人从偶像变成这样的，还真是。我们看到最后发现，真的是从偶像剧开始向多元化发展，尤其《风声》中的白小年，这个角色让所有的人出乎意料。我看完电影儿，我看电影儿没认出来是你，是吧？真的，尤其你知道，偶像都要爱护自己的羽毛，你知道吗？白小年很爱护羽毛的。真的吗？那当然。哇，我今天就好好跟你讨论一下这白小年，你这怎么就接了这个角色了呢？同意。其实，在风声之前，我已经有2、3年不再接类似的角色，我一直在等机会。对，所以一直等到了风声这个角色。你看剧本，你知道这样是一个很娘娘腔的男人。知道剧本上提示巨多无比，动不动就是前面那个，你知道那个台词前面很多时候会有个夸弧提示这句话要怎么说。他要不就是不阴不阳，要不就是你知道都是这样的形容词。对，你一般看剧本，一般说这我能演好吗？对，这是我第一个考虑。很多人觉得接风声我最大的心理障碍应该是形象的问题，可恰恰相反，我是怕我做不到，因为我从来没学过唱戏，我也不是科班的。而且你也不娘，我觉得，真的。那当然。因为我觉得有朋生活中其实他的举止动作挺男人的那种。要学。对，你是要跑到昆曲剧院去学？我在北昆学的。哦，每天都要去那段时间。那会只要一有空就去。难学吗？特别难，就是有太多东西要学了，而且高群书导演说你得真唱，这以前其实就是没有。就拍戏没有人让演员还真唱的，顶多就是能顾到身段不错了。所以那会儿其实压力特别大，有好多要学哦，从吊嗓子，第一天就开始扳手指，兰花指手都扳不过来，你知道，特别难，特别难。可惜没拍那场戏。对，后来没拍。对。那场戏要是留下来，我就怕风声就不是一个讲老鬼的故事。觉得问惨多了。现在还能唱几句吗？啊，让我们来领略一下。白学了，要不啊？有点紧张。姹紫嫣红开遍。可惜呀，高导没把这段拍了。高导那回还挺，基本上我们这个戏开拍之后，我这一段，在戏里面剧本里面这一段是游园里面的一段，我们唱的那一块先学完了，然后我们就记了个小样，寄给高导听。这样，那高导呢白天都在拍戏，收工以后回去收个 email， 一放那个声音出来，他说：“哎呦，谁呀、闹鬼了？谁呀？”对。因为我就是在跟他们去聊啊，他们说你演《风声》这部戏投入特别大，就整个人的状态，因为我只是怕挨骂而已。也不是啊，你看那个娘娘腔啊，就是说你导演一喊咔，你不能有大老爷们儿，你一咔你也得这样慢慢收回来，然后还是娘娘腔的走来走去，就是人家来咔好，上午收工开始吃盒饭了，然后别人都吃，苏有朋。然后吃盒饭了，好吧？没有这样。但你那劲儿不能掉进去啊！对，特别容易出那个状态。就是只要没有我的戏，几天我要离开剧组，再回来我就得再抓一下。我怎么看报道说你妈妈有点受不了呀？没有，我妈特别支持，真的。我妈还教了我一手。哪一手？终于学完的那一天，我现在很兴奋。然后晚上回去到家里面，我就说：“妈，我终于学完了，你要不要从头看一次？”就那一天呢，
因为第一次把全部动作背起来，我还不是特别熟练，我就拼命的记那个动作啊，觉得特别得意。可那眼睛瞪着，因为我一直在想，你知道吧？我妈说哪有那个什么那个大小姐像你这个样子那么凶猛啊？对，我觉得这个戏其实蛮挑战的，尤其刚刚我说到你是从那样的演那么多，包括《老房有喜》啊，《还珠》都是偶像，你就是想破坏我们在我们心目中的偶像的感觉，重新再雕塑一个苏有朋，是这样吗？这是我的天性，没办法，我就喜欢颠覆。你的天性。我想大概未来应该也不会只停留在这个吧，我应该还会继续做一些，颠覆的事情。你还会干出什么事儿来？说不好。演戏爱学习爱挑战，可是您曾听过他这样的歌声吗？您有见过他如此对唱山歌吗？稍后更有戏内好友做客现场，大爆苏有朋的各种趣事。但是其实我要告诉你了啦，我拍完这部戏，我台湾话进步很大了啦。一说就火柴火电，要不然手电手柴。不要走开，非常近距离，马上带您继续寻找不可复制的苏有朋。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个苏有朋啊，他真是干什么就学什么。我看最近你是看报道，你拍了什么戏，连什么山歌呀、歌剧啊，你全在学。那是为了拍哪部戏去学的呀？寻找刘三姐的时候也唱了一段那个广西的山歌。那是别人给你配的音吗？也是自己唱的。特别去拜师学了一段，挺有趣的。真的啊？对，然后后来啊，唱两句。我和三姐唱山歌嘞，这边唱来那边和。我和三姐唱山歌嘞，这边唱来那边和。很有意思。演员是不是这样？他演什么戏，这个戏里正好是这个人物，他就能够多学一招。所以我觉得演员，我希望能这样，不见得都行。对。但是可是如果能这样，特别好玩。我最近还又学了一个什么？我刚刚说还有一部戏，那个《康定情歌》嘛。啊。对，这个10月底要上，我也唱了里面的《康定情歌》。我跟你讲，《康定情歌》全中国人都会唱，那个你要唱出特色来。对。让我试一下。离家溜溜的大姐，看上溜溜的他哟；张家溜溜的大哥，看上月亮弯，看上溜溜的他哟。你现在学这方法是完全唱山歌的那个，在这儿去唱，是不是？对，而且有一些那个小转音，就会特别有那个原生态的味道，得去抓那个东西。你刚才说的是这，那你唱那个就是不是唱那个？那你最近演那个《密室之不可告人》，你又学到什么了？学到疑神疑鬼，这戏特别悬疑。会吗？就那段人的状态就会咣咣咣咣咣。是，真的，而且这部戏。全部是夜戏，整个是在24小时之内发生的故事。真的？对。我好喜欢看这种戏啊！要看我们的就没错了。你们都是在晚上拍的？对呀。那你们互相有没有吓唬对方？你可以长得恐怖，还是因为什么？你不是要颠覆自己吗？因为我可以写信。哇，其实我很期待这部戏《密室之不可告人》，但是说到这部戏呢，今天我们也请来了2个疑神疑鬼的人。下面请2位飘进来。这里是午夜版的《非常近距离》，您在看这个节目已经午夜12点了，所以下面让我们用很轻的掌声。请出《密室之不可告人》的导演张帆帆，还有胡明，请他们2位飘着出来，有请，有请。来，有请，不带这样的，欢迎2位。你让我们说好，配合你们的戏，对，2位好，谢谢好。对，
请问一下张导，这个题材啊，因为我看到宣传也算是中国第一个比较悬疑，就比较可怕。它不是恐怖片吧？是悬疑片啊。对，以推理为主，推理是吧？一定猜不到。那您的意思是脑子好的人才能进去看，还是怎么样？不需要。你只需要买票进去就没问题。想让我们买票是不是？哎，你看《盗梦空间》了吗？对，有看。我看到我那个看《盗梦空间》之前，然后我有朋友就跟我说李静啊，你一定好好看。像你这种反应，就是我不是逻辑性，像你这种逻辑性那么差的人，你看不懂。所以我进去以后也没买水，也没买爆米花，谁也不能跟我一直这样使劲看。看到第4层的时候，我还是没看懂。您这个戏不会让我们挺错综一定会有让你恍然大悟的时候。所以他们俩是一个什么？您大概给我们最简短的讲讲剧情，然后把结果告诉我们，顺便。结果肯定不能跟你们讲。那个胡明剧中呢，胡明是有朋的经纪人。我是一个失败的推理小说作家，他是我的经纪人。那么失败还需要经纪人吗？他的失败就是因为有一个这样的经纪人。因为我觉得您长得很失败。经纪人，我明白。您长得特别有喜感。对我的长相其实不怪我，这是我的出场单位惹的祸。我喜欢你的长相，就是你演一个失败的经纪人，然后呢，您是一个过了气的。是根本没红过，所以也没有过气。推理小说作家。然后呢？对我们其实我们2个吧，就是参加了一个旅游团，然后结果在这个旅游团里面呢，很离奇的发生了有一个人不见了。哦，我就爱看这种有一个人不见了的戏。不是，我们不止一个人不见了。真的？你就更爱看了吧？我们看着。又不见了，看着，我就不说了啊，还是看电影吧。太坏了，啥都没告我们，就让我们去看。密室之不可告人。我想问一下，这些戏都是在晚上拍的？对，我们一直过的是美国时间，在中国过的美国时间，连续过了1个多月，全部都是夜戏。那你们白天每天我们都是倒过来的，白天睡觉，太阳下山我们出动。为什么？太阳出来，我们鸟叫的时候，我们全部是发生，就是一整个晚上发生的事情。谁呀？不要这样。我是一个特别容易进入情境的人。刚才讲到说，他老想颠覆自己，他就不想再演偶像。就是他们说这戏的形象特像犀利哥，对，像吗？我觉得还好。你刚才看到他那个假发了吗？就是他和导演为了改变这2个人，就都给他们在造型上设计了很多的那个不一样的地方。对。最热的时候，我们拍的时候，虽然是晚上也很热，他们俩一人戴一大棉帽子，毛帽子。对，还是毛帽。对，假发。我都昵称他为帽子。对。纯毛，然后就纯毛的，然后一直就那么拍，而且是很辛苦，非常辛苦，非常辛苦。我看到一些报道的花絮说，这个戏里面有很多的北方，就是有很多方言是吧？然后说是你们俩谁教谁？胡明教有朋吗？胡老师教我了。是什么方面的呀？没有，就其实你们都应该能感觉到有朋的普通话说的特别的好，根本不用人教。其实真的但是其实我要告诉你了啦，我拍完这部戏，我台湾话进步很大了啦。很多人都讲我台湾话讲得非常像台湾人啦，对不对？不是跟我学的，是跟我们说，谁没来说谁，对吧？对，谁没来说谁。那你有教他什么吗？没有。其实我们就是其实个别字，因为有朋友，我们关系太好，他老会觉得自己，哎，我这个我不够京腔。对，我的台谱是不是流露的太多？对，因为我们俩要统一嘛，因为我们俩的人物关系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哥们儿。对，然后呢，我是他的经纪人，他是看我可怜没活干，说你跟着我吧，你就我的琐碎的事儿你帮我打理。然后我们俩，所以说我们俩的语言台词就应该比较接近。所以我就要讲一点台湾话了，然后他要说一些。他说北京话。对。你教的北京话就是舌头要卷起来，不是北京话，也不是韩说话吗？
还行啊。不，他要这么讲的话，这个录音师肯定也就先急了。对你叫他含块糖什么都可以。糖不够大，要含个蛋才行。鸡蛋，特异功能了。没有，其实就是有些时候他一些字儿，会个别的咬的不准，然后提醒他而已。但是有朋友，郭老师特别坏，有一个台词，到后来都成了剧组的经典了。对，火柴火电，这是他的台词儿，说哎快火柴手电要拿着，然后他一说就是火柴火电，要不然手电手柴，手电火手柴火电啊手柴火电，反正就是说不了那个火电火柴。你们这个跟那个杨坤一样，杨坤打车，你听过那段子吗？没有。那个时候就在成名之前，在八大处一直拦都没有，这个忽然来个出租车说哎师傅。八大区出不出啊？这就是着急了，想不想看呀？